常年胃疼别放纵，小心导致胃穿孔。胃里面的这些食物啊，通过这个孔就进到我们的腹腔里面，然后引起了这种炎症。这种炎症之后就形成这种非常疼啊，各种症状，甚至真的是可以要命的这样的一个病。你是胃溃疡的高危人群吗？常用这些药千万要小心。胃溃疡不就是容易导致胃穿孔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吗？我就想问一下老师，这个胃溃疡都是什么样的人群容易得呢？像我们经常服用一些药物的话，这些药物对这个胃是非常不好的。对呀，对。本期健康朋友圈，专家带您一起打好保卫战。张叔叔是一位退休职工，今年65岁，在享受惬意的退休生活的同时，却有一个老毛病一直困扰着他，那就是胃疼。原来退休前的张叔叔一直忙于工作，常常饮食不规律，慢慢的就落下了胃疼的毛病。可是张叔叔却不在意，直到有一天吃过晚饭后的他坐在沙发上看电视，突然觉得腹部异常疼痛，整个人蜷缩在沙发上直不起腰来，情急之下才被家人带去了医院，检查结果竟然突发胃穿孔，幸亏及时手术才保住了生命。养生秘方何处藏，朋友圈里来帮忙。大家好，我是铁峰。阿志、小鱼在身旁，让您养生不迷茫。看完刚才这个短片啊，我是万万没想到啊，说一个普普通通的症状，就这个胃疼，他最后竟然导致胃穿孔了，这太可怕了。哎呀，对呀，铁峰哥，你说这个胃穿孔，我理解啊，就是这个胃上面穿了一个洞，哎呀，那给多疼啊。是，你想啊，这个胃露了个眼儿，吃的东西呢都从这眼里流出来，那不就要命了吗？那五脏六腑那不混的那一锅粥了，到处浑身跑啊。哎呀，你们听你讲完之后吧，听阿志讲完之后，我就想起一个词儿来，叫脑洞大开，胃洞大开，里边食物都掉出来了哈。其实你想这事儿，我也想了，露个洞，你说说，啊，得多疼啊，东西会不会露出来呀？哎，你俩胃疼过没有？肯定疼过，肯定得疼啊！有时候一着急啊，什么都会吃急了呀，胃动力下降啊，经常。哎，还知道胃动力呢？吃冷吃热了。哎呀，铁峰哥，你可不知道啊，胃疼这个事儿咱俩都有。但是呢，不像视频里就是那位老先生一样，就是疼得那么厉害。对，你看我们平时不是忙于工作吗？这吃饭呢也不应时，不按点儿吃，就这胃一疼就一阵有一阵没，对，一阵一阵又一阵。但我不当回事儿。年轻啊，有活力。虽然胃疼它是一个特别特别普遍、特别普通、特别常见的一种症状，但是我们现在这些看起来不起眼的小毛病，谁都不能够确保不会变成刚才我们视频里那种啊胃穿孔这样的重大问题。铁峰哥，你可别吓我，我是常年胃疼的选手。有些时候啊，吓唬吓唬你们不是什么坏事，知道怕总比不知道怕强吧。哎，不过呢，大家也不用真的非常怕。为什么？因为我们为大家请到了辽宁省肿瘤医院内镜科的副主任朱佳老师来到现场，请他来和我们一起来聊一聊胃疼的那些事儿。掌声欢迎朱老师，欢迎您。主持人好，陪诊团好，电视机前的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辽宁省肿瘤医院内镜科的朱佳。本期特邀嘉宾朱佳，主任医师，辽宁省肿瘤医院内镜科副主任，中华医学会消化内镜学分会病理协作组委员，中国抗癌协会肿瘤内镜学专业委员会青年委员，辽宁省医学会消化内镜学分会常务委员，辽宁省消化内镜质控中心委员。再次欢迎朱佳老师。刚才啊，我们一说到这个胃疼啊，这事儿那事儿，胃穿孔啊，把我们陪诊团两位小美女给吓着了啊。估计是看完那个视频呢、有阴影了啊。别光胃疼哈、不光是胃疼啊，心也疼了是不？哎呀，铁峰哥，我跟你讲啊，这小鱼啊，听你讲完之后，他不光是胃疼了，他现在是心理压力大，生理压力大。他刚才搁底下嘀嘀咕咕就偷偷问我，他说姐呀、
我这个胃不能也露个眼儿，穿点孔，露点吃的出来，白吃了吧？就是，要怎么光吃不胖呢？是不是？其实这样，这个事儿啊，咱们朱老师来了，就由朱老师给大家好好的讲一讲啊。这个说，一个什么样的过程会导致我们人类的胃会露个洞，会胃穿孔？嗯。那今天呢，我们这儿还有一个小道具啊啊，这个小道具呢，就是你解释解释这什么东西、哎，就是像我把我们的这个胃壁啊给扩大了一样，我们看起来就是好像是一个胃壁在呢，但实际上呢，我们在显微镜下可以看到，就比如说这上面这个蓝色的是它这个黏膜层，这是最里面还是最外面？最里面的，就是食物直接接触那层，对对对对，啊、这叫酒囊饭袋袋里头的袋最里边那层，对对，最里边的那一层，这叫黏膜层，对黏膜层、嗯，然后在黏膜层下边这块有一个黏膜肌层。肌层，肌肉的肌、啊、是一个对肌肉的肌，是一个非常薄的一个小小的黏膜肌层。其实黏膜肌层它也是包括在黏膜层里边的，它是上皮层和黏膜肌层。然后在黏膜肌层的下面这个绿色的就是黏膜下层，黏膜下层它是一些疏松的结缔组织，里面有一些血管啊和淋巴管什么的。哦，啊，就比如说我们这个胃里边有一些肿瘤，如果到这层了，到这层的话还没有事儿，到第二层黏膜肌一般问题也不大，到这层了它就有可能会累到一些淋巴管血管发生转移了。这个就是我们一些转移的一些机制，然后最外面的这一层呢，就褐色的这一层呢，它就是固有肌层，靠这个固有肌层，它才能保持它这个形状啊，它才是垒到各种形状，只有这固有肌层完整了，我们这个胃壁它基本上就是一个完整的，那才叫胃，对，那才叫胃。在外面呢，就是薄薄的一层浆膜层，浆膜层就是非常薄的一层，就有点类似于像我们那个鸡蛋皮儿的外边那个小皮儿的那种的，啊，就是这样的一个结构。那我们刚才所说的穿孔呢，就我们到这个位置了，比如说这块是病变，这个病变到这个上皮的这个位置，它可能就还是糜烂，啊，这个时候我们还可以把它叫做糜烂，它往下一点一点往下侵。那浸透了黏膜肌，黏膜肌不要紧，黏膜肌层它非常薄，它也不是靠它来定型，靠它来支撑的。黏膜肌浸透了没不要紧，再往下浸，浸到了黏膜下层，然后再往下浸透了固有肌层，也就是把我们那个砖层给浸透了，那就穿孔了。就是棕色的这个。对对，这一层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就像建房子装修承重墙啊，对，你也干掉了，对，那就出事了。对对对对。哦啊，刚才所说这种穿孔呢，它一定就是说把这个固有肌层已经穿透了，那外边这个小小的一层浆膜层它已经不起到什么作用了啊，它浆膜层很快就会裂开，然后胃里面的这些食物啊通过这个孔就进到我们的腹腔里面，然后引起了这种炎症，这种炎症之后就形成这种非常疼啊各种症状，甚至真的是可以要命的这样的一个病。嗯嗯，你看这个胃的穿孔它也是一层一层来的，对，但头一层首先就是您说的蓝色的，这叫什么浆膜层？不不，这是黏膜层。那黏膜层啊，黏膜层，黏膜上黏膜层、哦，你想想这黏膜，我们首先能够看到黏膜啊，口腔这里边，这不就是黏膜吗？对对，我们看到的都是黏膜。我们能看到的，对吧？对，就是黏膜层，这是不是就像咱们嘴里起口腔溃疡那样？对对对，对吧？第一层先是糜烂，对，所谓的糜烂不就是溃疡吗？对，是不是深了就是溃疡，浅了就是糜烂，实际上是一个病啊。但是口腔溃疡大家好理解啊，对，着急上个火，对不对？嗯，这月发的工资一点没留下，全让媳妇收走了，上火口腔溃疡了，对不对？正常啊。胃溃疡它是怎么回事啊？胃的溃疡啊，其实我们这个人体啊，就是这个机制还是很复杂的。我们就是在胃里面呢，我们有两种因素，一种是保卫我们胃的这种保卫的因素，一种呢就是攻击的因素。这种攻击因素是也平时呢它都是存在的。这种攻击因素它不是说攻击我们自己，我们吃进去的东西了，我们必须得消化，我们用什么消化呀？我们就靠我们的胃液，胃液里面呢它就含有胃酸，含有一些胃蛋白酶。这些东西来帮助我们去消化，那这些东西呢有的时候也会变成一种攻击因素的。那胃酸那不是好东西吗？那应该保护自己吗？对呀、啊、你就想啊，就胃酸它是帮我们消化的，它可以消化很多的蛋白质啊。那如果我们自己是由什么做成的？我们是也是有蛋白质做成的呀。那有的时候我们这些保护因素不够了，那这个攻击因素强了，那就把我们的自己也给消化了，那消化来消化去就给消化穿孔了。其实啊，这个世间万物它就有个平衡，对于大多数普通人来讲，它就是在一个平衡的状态之下过生活。如果你这个平衡态被打破了，你就不再是一个普通的人了，
你就是一个病人了，啊，就会出现违反自然的现象，各种问题就都出来了。哮喘慢阻肺，燕都有把握，22837999，燕都哮喘病医院提醒您，稍后节目更精彩。让老慢支告别咳痰喘，让哮喘慢阻肺不再反复发作。健康朋友圈联合燕都哮喘病医院共同打造让爱呼吸公益活动，详情请咨询024-2283-7999。龙潭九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好舒宝一公斤鲜叶浓缩萃取一克黄精油，老慢支咳痰喘龙潭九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牌黄精油胶丸。老慢支咳痰喘还咳嗽呢，龙潭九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好舒宝道地药材，妥妥的好舒宝，每一片黄精叶都采自广西大峡谷，深深黄精。龙潭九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好舒宝活性成分足足的，好舒宝鲜叶萃取，黄精叶从采摘到萃取不超48小时。龙潭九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好舒宝精华浓缩，满满的好舒宝一公斤鲜叶浓缩萃取一克黄精油，龙潭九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好舒宝每一粒都是宝，老慢支咳痰喘龙潭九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牌黄精油胶丸。龙潭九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好舒宝一公斤鲜叶浓缩萃取一克黄精油，老慢支咳痰喘龙潭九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牌黄精油胶丸。益精药只浓缩2两膏，哪些人更适合葛洪药膏？风湿骨痛、慢性腰腿痛、腰痛腿痛、关节肿痛，葛洪药膏选用广西10万群山道地野生药材，益精药只浓缩2两膏，风湿骨痛、慢性腰腿痛、腰痛腿痛、关节肿痛，还是那些老毛病，试试葛洪牌桂龙药膏。哮喘慢阻肺，燕都有把握，2283-7999，燕都哮喘病医院提醒您，节目马上开始。欢迎回来，这里是健康朋友圈。今天做客我们现场的是辽宁省肿瘤医院内镜科副主任朱佳老师。如果您有关胃疼方面的各种问题，都可以拨打我们的栏目热线024-2318-6065，我们会第一时间为您解答。哎，朱老师啊，说既然这个胃酸分泌多了，对胃会造成各种各样的伤害，那是不是有一些爱吃酸的人，他这胃就不好呢？你比如我就不爱吃酸的啊。不爱吃酸，我吃醋是不行。有的酸的特别好啊，你看酸奶啊，还有一些饮料，还有柠檬，还有醋，苹果醋是不是？哎，多好、啊！哎呀，不行，我受不了了。但是你特别喜欢吃那杏干酸酸的，特别好吃。那是不是咱们要吃完这个，那胃酸就更酸了呀？就是说，一般情况下是不会对我们的胃造成非常大的一个影响的，因为我们的这个胃里边的这种保护的机制，如果是比较完整的话，就这么弱的一个酸度到我们胃里边的话是可以的，是可以接受的。但是如果一旦是有了胃溃疡啊、胃炎呐、啊，本身就或者是反流性食管炎呐、啊，本身就很难受的这样的一个病人的话，是不建议使用过多的这样的一个酸性的食物的。嗯嗯，这凡事还是那句话，平衡，别过分。对吧？像刚才朱老师说的那个胃溃疡，不就是容易导致胃穿孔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吗？我就想问一下老师，这个胃溃疡都是什么样的人群容易得呢？年轻人很容易得胃溃疡，12指肠溃疡，因为就是生活不规律、压力比较大的这样的人非常容易得，因为胃嘛，就是胃是一个这种压力性的器官，只要是有这种压力的话，胃肯定是先要有一些反应。像我们经常服用一些药物的话，这些药物对这个胃是非常不好的。对呀，对对，我现在有一些药物，你们看一看，就是哪一些是觉得是对胃不好的，哪一些是没有问题的，你们选一选。朱老师给我出题了，来，我给你举一举看一看。来，对对，来，心血管的药物啊，心血管的药物，看看，心血管药物。然后我再给你拿一个啊，清热镇痛类的药物啊。对，维生素，益生菌，然后还有这种那个
中枢神经抑制类的这种药物。啊，嗯，你们看一看。你觉得这些哪一种对我们的胃有不良影响？嗯，我先猜一猜。嗯，我觉得肯定是心血管的药物。心血管的药物，因为像我父亲可能心脏不是特别好，听说吃了某一种药之后就感觉胃有点烧得慌。然后呢特意去医院问医生说那我能不能不吃，医生说行，然后他就没吃，然后胃就好了。所以我怀疑啊，心血管的药物有可能对胃不是那么好。嗯，我估计呢是中枢神经抑制类的药物，因为我觉得这样的药物肯定是比如说都很可怕，对，它本身就会很复杂，这样的药肯定会对人的胃会有一定的影响，全伤害，对，肯定会伤胃，是不是？嗯，啊，然后呢？你们答案就这些了？没完呢？没完，还有呢？我还有认为呢。嗯，我还这样认为。嗯，我认为啊，这清热镇痛类的药物，那平时咱们要是清热，止疼之类的，那吃完了胃肯定会不舒服啊，这个是一定会影响胃的感受的。嗯嗯，听芝姐说完，我觉得还挺有道理的，是不？那我就把这些全都贴上吧。对，你们俩选择有一个选择是非常对的，像维生素、益生菌这类的药，肯定是对胃没有什么影响的，这是好东西啊。啊，对对对，这个对身体还是一些必须的一些东西，啊。然后这种中枢神经抑制类的药物，比如说像安定这类的药物，我们吃下去可能有一些人会对这个胃稍微有一些影响，但是实际上呢，它对胃的影响并不是很大。啊，它对胃本身没有影响，对对对，它可能会它影响是胃的功能，对对，它可能会对这个胃功能的蠕动的这些东西会有一定的影响，但是对黏膜什么的这种刺激的影响是非常小的。对，这些药物它是抑制了神经，导致功能下降，对，黏膜还是好的，说的非常对，嗯，对。然后这种心血管药物呢，真正的治疗心血管的药物里面呢，除了利血平这类的药物以外呢，其他的实际上对这个胃的黏膜的损伤并不是很大。啊，然后利血平这类的药在现在在临床上应用的也非常的少了，不是一线药了。对对对，啊，然后其实最重要的就是这种解热镇痛药。解热镇痛剂。对，这种解热镇痛药呢，其实我们临床上叫非甾类抗炎药，就是刚才我说的阿司匹林啦、布洛芬啦这类的药物，它是对这个黏膜刺激性是非常大的。啊，有的时候患者长期服用这类的药物之后呢，就胃会非常疼。到我们去做胃镜，我们一看，整个胃都是大面积的那种陈旧性的一些血迹附着，有一些大面积的糜烂，所以它都是这种药物刺激引起来的。嗯，其实啊，在生活当中啊，这个小鱼提到了心脑血管有些药物可能对胃有损伤，可能是来自于一些惯性的思维。有很多在吃降压药的人啊，对于这个什么肝肾的损伤。嗯，非常恐惧。对，其实那也不是，就是有一些降压药它损伤的也不是肝，不是损伤肾，它只是加大了它的负担，它通过它来代谢，它没有把你好好的胃黏膜给你搞坏。能够把胃黏膜搞坏的就是朱老师刚才讲的非甾体抗炎药，阿司匹林、剧痛面，对，布洛芬，哎，这是首选。如果电视机前的各位圈友，您不知道您遇到的问题是否可以这种使用这种止疼药来缓解症状的话，或者说遇到了消化道黏膜、胃溃疡啊等等这类症状出现的时候，不知道该怎么办的时候，你可以打我们的热线电话024-2318-6065，向我们的朱佳老师进行咨询。让老慢支告别咳痰喘，让哮喘、慢阻肺不再反复发作。健康朋友圈联合燕都哮喘病医院共同打造“让爱呼吸”公益活动，详情请咨询024-2283-7999。龙潭九合还没好，快用好舒宝！好舒宝一公斤鲜叶浓缩萃取，一克黄精油。老慢支、咳痰喘、龙潭九合还没好，快用好舒宝牌黄精油胶丸。老慢支、咳痰喘。还咳嗽呢，龙潭九合还没好，快用好舒宝。好舒宝道地药材，妥妥的。好舒宝每一片黄精叶都采自广西大峡谷深深黄精，龙潭九合还没好，快用好舒宝。好舒宝活性成分足足的。好舒宝鲜叶萃取，黄精叶从采摘到萃取不超48小时，龙潭九合还没好，快用好舒宝。好舒宝精华浓缩，
满满的。好书宝一公斤鲜叶浓缩萃取，一克黄精油，浓坛九格还没好，快用好书宝。好书宝每一粒都是宝。老曼芝，咳痰喘，浓坛九格还没好，快用好书宝牌黄精胶丸。浓坛九格还没好，快用好书宝。好书宝一公斤鲜叶浓缩萃取，一克黄精油，老曼芝，咳痰喘，浓坛九格还没好，快用好书宝牌黄精油胶丸。一斤药只浓缩二两膏，哪些人更适合葛洪药膏？风湿骨痛、慢性腰腿痛、腰痛、腿痛、关节肿痛，葛洪药膏选用广西十万群山道地野生药材，一斤药只浓缩二两膏，风湿骨痛、慢性腰腿痛、腰痛、腿痛、关节肿痛，还是那些老毛病，试试葛洪牌桂龙药膏。刚才朱老师在给我们科普的时候，他提到胃里它有两种因素啊，两种机制，一个是保护，一个是破坏，对吧？那么这个破坏的因素，我觉得有一条是一定要跟大家普及知识的，一定要提的，就是幽门螺旋杆菌，这个提法对吧？对，一定得提它。相信我相信啊，电视机前的各位圈友，很多人都已经知道幽门螺旋杆菌这个词儿了，甚至有的人都做过相关检查。那这个幽门螺旋杆菌它是怎么一步一步导致我们得这个胃溃疡啊，甚至是胃癌的呢？比如说像我们国内，我们中国人特别喜欢热热闹闹的，大家坐在一起一起吃饭，包括一家人呢、啊、跟朋友都在一起吃饭，而且我们不分餐制，我们很少用公筷。那这样的话，如果一个人一旦有一个人发生感染的话，我们通过这种饮食，我们就可以传染到另外一个人。那家里面人呢，那可能生活的就更亲密了，甚至有一些可能共用一个牙缸，那这个时候呢也有可能会被感染啊。再有一些老年人带孩子，这个一定要注意，有一些老年人他可能会有 HP 的感染，幽门螺旋杆菌的感染，但是他自己不太知道。那他带孩子的时候，现在像有一些老年人，他就喜欢自己先嚼，嚼完了之后然后去喂孩子，对，其实这个是非常可怕的，那很容易就把孩子就给感染了。所以说我们大家应该知道啊，日常生活当中要有一个尽早到医院做幽门螺旋杆菌筛查的好习惯，对吧？现在很多体检项目里都有这一项啊，有的可能在你这个这个计划之内，有的在你计划之外，因为它跟这个体检的成本有关系。我希望大家不要吝啬，这项检查能做尽量做，而且可以每年都做。对，感染我的感觉是，现在我们通过什么手段把它控制住，感染没有了，但是它可以通过别的渠道再次感染。对，它是可以反复发生的，对吧？对，容易复发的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说我们一定要有查的意识，同时要有一个治疗的意识。我们的胃啊是最容易受到情绪影响的器官，长期这种过度的精神紧张、焦虑和抑郁，这些负面的情绪都会诱发或者加重我们胃肠的疾病。所以呢，保持好一个良好的情绪是打好这场保卫战的一个重要的一步。我是辽宁省肿瘤医院内镜科的朱佳医生，我们下期再见。哮喘、气管炎、慢阻肺，燕都有把握。本栏目感谢沈阳燕都哮喘病医院特别支持。想健康就到圈里来。今天的健康朋友圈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明天的二。